台中市30岁的方姓美法师酒驾撞死了资深媒体人黄伟汉70岁的母亲。虽然他否认酒驾，但是警方查出他在肇事前曾经跟朋友在 KTV 喝酒，监视录影器的画面也曝光了。而离谱的是，在事发前24小时，他才因为酒驾闯红灯被依公共危险罪嫌移送，扣车又扣照，没有想到交保之后又再度酒驾还撞死人。警方复讯之后向法院声押，法官裁定收押禁见。KTV 外头的监视器画面拍下，5号凌晨2点06分，戴着黑色帽子的方姓美法师和一群朋友刚喝完酒，送朋友上车后，他走向左边停车场去牵车。1个多小时后，开车撞死了资深媒体人黄伟汉的母亲。第一时间，他竟然跑去超商买酒，想企图掩盖酒驾事实。证据上认定被告他确实有酒后驾车的一个情形。方姓男子酒后驾车不是第一次，更离谱的是，警方发现案发24小时前也就是4号凌晨3点多，方姓男子驾着同一部宾士车闯红灯，遭到巡逻员警盯上。资深查扣边停一下，刚刚英华桥上你闯红灯。员警要求他下车接受盘查，男子身上明显酒味，但仍不断否认有喝酒。没有了，没有喝啦，让我们测一下。经过酒测，酒测值0.25，被依公共危险罪移送，驾照和车辆也通通被查扣。当天晚上他在开车的这个行为，是无照的一个行为。副驾驶有一位女性的友人，我们也是依照连坐法有来跟他开罚600到3000。原本黄伟汉想趁着母亲节回台中和妈妈一起吃饭，如今妈妈意外身亡，事后他也在脸书写下不痛了妈妈，妈妈穿着爸爸生前的红外套，一定是很想念爸爸，爸爸已经在那边等你，大家都很爱你，让人看了相当不忍。而黄伟汉压抑了2天的情绪，也随着好友一一前来关心探视，泪水也跟着溃堤。大家对酒驾零容忍，台中警方现在除了每个月维持8到10次的取缔酒驾勤务外，5号开始也连续5天进行酒驾取缔，就是希望能够避免酒驾憾事再发生。记者中部综合报道。